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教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啊，妹子，上节课咱们教大家如何编写一个正则表达式，对吧？对，把正则表达式一定要看成是一门语言。嗯。它也有语法在里边，嗯，对吧？需要我们去设计，需要把思想融入进去，才能编出一个完美的正则表达式，是不是这样的？那咱们现在练习的还比较少，所以这节课呢，咱们再写一个，让大家再熟悉一下怎么个写正则表达式的一个流程啊。嗯，来，这是上节课咱们写的一个，对不对？对，是写的 URL。那这几个咱们再匹配一下 URL 那个 email 地址，对不对？这是比如说最简单的一个 email， 咱如果能把它匹配出来，该怎么做啊？比如说就是妹子 cherry lamp brother.net 妹子的邮箱，这是最简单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把这块修改一下。咱说了，需求列一个需求，咱满足一个。这样的话，你只要把需求都想到了，最后这个 email 是不是就写完了？嗯。首先我们让它加个 i， 模式求证符，什么意思？不区分大小写，对，不区分大小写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在这块看一下，找一下规则，中间是不是有的有圈里的？嗯，圈里呢不是源字符中的一个符号，所以它也不用转义，转义也可以。所以呢，这里边只要加上个圈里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对 ，email 的标志性的东西，对吧？@符，对吧？@符号，那@符号前边可以有什么符号？后边可以有符号，是不是都得匹配出来啊？对，如果我这么写的话，只匹配@符号，对不对？嗯，那前边呢，邮箱前边是不是就是一个字啊，多个字应该说，对吧？多个字符，除了中文的多个字符。那字符咱们可以用这样去写，零可以是数字吧，比如 QQ 邮箱是不是可以数字啊？可以是0到9，也可以是大 A 到大 Z， 小 A 到小 Z， 对不对？嗯，还可以支持下划线，对，但下划线不能开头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可以是下划线，应该邮箱可以下划线开头，可以，对吧？那这样一个字的话，咱们可以不这么用原子表，有一个专门代表一个字的什么？杠 W。对，斜杠小 W， 是不是代表一个字的？嗯，对吧？那这里边前边，哎，写错位置了。斜杠 W 对不对？代表一个字。那如果这种匹配的话，前面一个字的话，那只能匹配出什么？一个字，对吧？那最少邮箱应该是有一个字母，然后圈里组成的吧？所以呢，零个字母不行，你这边用星不合适，对吧？如果我这边用加号，用加号就变成了什么？圈儿前边可以有多个字，对吧？那我们这边匹配一下，看一下能匹配出什么来。test.php， 看一下是不是把圈儿也妹子多个字是不是匹配到了？那后边是不是一种域名的格式啊？对，中间是不是必须得有一个点的？前边是由多个字组成的，后边是由多个字组成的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嗯，所以呢，既然后边也是由多个圈儿这块由多个字组成，如果我直接这么写，斜杠 W 加号，嗯，那能匹配圈儿后边的点儿之后的匹配出来。你看，我们再运行一下，是不是？妹子圈儿 lamb brother 点 net 没匹配出来，对不对？那咱们说了，最少得有一级域名吧？嗯，对吧？得有二级啊，什么什么点儿的，对不对？那我这块再怎么的，把点儿得匹配出来。如果直接写斜杠点儿，因为点儿是代表任意字符的，转义之后才能代表点儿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，我就能多匹配出一个什么一个点儿。那点儿后边域名是不是也是一个字啊？对吧？这个字你不能说就是三个，有的那二级域名或者几级的，它有5个、8个组成，对不对？所以不用限制个数。那这块再来一个斜杠 W 加。你看这个域名现在怎么了？是不是就可以匹配出来了？嗯，那我们最简单的一个匹配模式，斜杠 W 加圈这个二级域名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对。那咱们再细化再分析，有这样的域名，你看啊，有没有前边有妹子杠线
就是妹和子这块中间有个杠线呢，可以，对吧？但是没有以这个加开头的吧？对，对不对？加号中间也允许它有，比如说邮箱，你见过有这样，对不对？还有点这样的格式，是不是都是正常的邮箱啊？嗯，对吧？那我们看一下，这些属于一个连接符，好像直接以这个结尾的或者开头的不存在，对，对吧？所以是连接符。那我们在这块可不可以那么做呢？允许这三个符号在前面出现，那我们可以没有，对不对？那后边加上个星，就意味着什么？括号里的内容可有一个，也可以有多个，也可以没有，是不是啊？星是不是代表这些啊？括号里边它写的是大原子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写斜杠大 W 加，那就证明什么？里边出现的这个字符是不是可以有多次？嗯，对吧？那这个字符和前边是指的是还可以使用连接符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前边可以用这个，比如说加号也可以，减号也可以，点也可以。在原子表里边，这些是不用转印的，就是代表一个原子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如果我写成这样的符号的话，看，就证明括号里的这些东西可以没有。那妹子这个后边是没有，是不是能匹配出来？嗯，那可以有减号、加号、点连接的，后边带字符的，多个字符的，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可以。而且可以有多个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嗯，匹配出来第几个？匹配出来。是不是都匹配出来了？对吧？而且可以后边也可以有多个后边的原子。那我看妹子加妹子这块，是不是可以有多个？嗯，对吧？这样的邮箱看行不行呢？是不是也匹配出来了？对，也找到这个了。嗯，对吧？那前边这块咱们设计完了，前边无非就是由这些组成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不能以这些开头，前面是不是以一个字开头，这就对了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中间这些符号，结尾那些符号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在我们后边这块是不是还有一些文章呢？嗯。那后边比如说这个名称中间可不可以有什么？有杠线呢？对不对？这里边可不可以再有个点呢？是不是也允许的？嗯，但是后边好像很少有使用加号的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加号不列在范围内。那我们斜杠大 W 这块，我后边再加个括号，后边加星就意味着我要写的东西不存在也行，对，对吧？那存在就是什么呢？可以是存在的字，对，对吧？这字呢必须有一个或多个的时候，如果存在，前面是连接符号，可以有什么？可以有减号，可以有点，看到了吗？嗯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这样的域名。能不能匹配出来了？可以，是不是也可以匹配出来了？有点的格式是不是也可以匹配出来了？二级域名是不是都行了？嗯。然后同样，既然这个符号可以，那么按顺序，最后一个符号，写上 W 加这块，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嗯，对不对？以这个开始，然后呢，我们这块还可以怎么的？也括号后边也可以没有东西。对。后边域名也可以是连接的情况，对不对？也可以是杠线，也可以是点儿，然后写上 W 加。也就是让这个字和后边的字可以用点和杠线连加的这种形式，对不对？嗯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这样一写出来之后，我们的域名基本上就是全的了。对。基本上你想的 email 格式都可以匹配出来了，嗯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咱们这节课的思路还是跟上节课一样，列出需求，一点点列需求，一点点满足，最后就能写出一个完好的正则表达式，嗯，对吧？当然了，这节课咱写的匹配 email。还有上节课匹配的 URL 都是比较常见的格式，对吧？虽然咱们刚开始写的时候，你作为学习阶段，你需要练习练习，那么希望你多写几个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在工作的时候，这些东西没有必要浪费时间。嗯。我平时都不去写这样的正则表达式，因为什么？我想用匹配 email， 想用匹配 URL， 百度一下全出来了。对。常见的都可以这样。什么情况下咱们去这么去自己写？就是。没有常见的，我想匹配文章中挑出了一些东西，对不对？网上根本找不着我这种算法的匹配，嗯，对吧？对，这个时候就得按照咱们方法去写，而常见的别费那么多时间，直接网上找就可以了，嗯，因为你写的再全，不一定有网上那些成熟的写的全，对，对吧？嗯，因为网上那些写好的都是经过多个项目去测试去应用过的，嗯，对吧？还安全，还好用，对吧？想的东西还全，嗯，那干嘛自己写啊？那怎么在网上找呢？你可以单个查找，你随便百度一下。比如说这里边，你可以搜常用正则表达式，你可以搜出来
很多很多品，对不对？对。那随便找一个，咱们进去你就可以了。比如说这里边，看一下哪个比较好一些，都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嗯。对吧 ？GS 的，或者是如果你觉得 GS 的不好的话，你可以怎么的？嗯、你可以再搜一下，比如说 PRP 的，对吧？因为它是都跟 PR 兼容，都是通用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比如说常用的软件汇总，那随便点一个，对吧？嗯。看这里边。就这么多正则表达式，嗯，那你比如说刚才那时候正负点说、负负点说是不是都有啊？对，对不对？那你比如说再随便点一个，看，基本上都类似，对不对？嗯，都给我们提供出来了，嗯、对吧？匹配 RTM 标记啊，匹配空格啊，嗯，所以这就是学习正则表达式，咱们要讲究一个方法，常用的，你写的再好，不一定有网上放的那个全。对吧？嗯，不一定有它的功能强大，所以就别花那时间百度一下，一搜索就行了，嗯，就能找到。而没有常用的就自己写，自己写的思路记住了，列需求，一条一条满足，对，一条一条的满足。如果你把每条都满足了，那么也就达到你编写的目的了，嗯，也就能完成你现在需要的项目，对吧？当然了。咱们只用两个给大家介绍一些方法，那大家在学习的时候呢，我建议大家把常用的自己都编写一下，然后编写完之后再跟网上的已经存在的对比一下，看自己哪块想的不足，对不对？哪块想的不到位，然后呢弥补一下就行了，嗯，对吧？后期呢咱们在例子开发的时候，我给大家直接写正则了，就不讲说这个圈又代表什么，这个斜杠 W 又代表什么，对不对？我直接就会写出一个模式，说这个是匹配什么的，嗯，就完了。嗯，那好，这就是到这为止咱们正则表达式的语法部分就告一段落。嗯，那咱说了，学正则表达式，一个是这个本身模式的编写，最重要一个就是模式本身是一个字符串，嗯，要想发挥它的作用就得放到函数里边去，对吧？进行分割、匹配、插入、替换。对，那下节开始咱们就开始介绍正则表达式与 PR 语言兼容这套函数库，嗯，来了解一下在咱们开发中怎么应用正则表达式，好吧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这节课咱们就讲到这里，下节课咱们继续讨论有关正则表达式的话题。好，再见。初学者在学习一门编程语言时，总结能力非常差，胡乱学习，对学习的内容和方法没有掌握，对行业的发展毫无了解，对自己的未来也很迷茫。为此，峰哥推出每天60秒语音，为你答疑解惑。加入峰哥微信公众账号，让学习成为一种习惯。用微信扫描二维码，或者搜索高乐峰兄弟连，出来一个高大威武、有内涵的帅哥，就是我了。点击关注，我就会天天骚扰你。